我絕對認同要穿得好看你不一定要花很多錢的。我明白的，有時候真的有某些 designer piece 你很想買，但是個荷包頂不順。今天有五樣熱門的設計師品牌單品推薦給大家，另外附上平價版的選擇。所有相關的單品連結已經放在下面的資訊欄，有興趣啱心水的可以按 link 入手翻約。咁多你哋好嘛，歡迎翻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我係 David 喺度同大家分享有關 Men's Fashion 嘅資訊、購物體驗同埋穿搭 tips， 記得喺下面 subscribe 一下。第一樣要介紹嘅就係一對依一兩年非常多人搶嘅聯成波鞋，由 Nike 同 Sky 打造嘅 LD Waffle。相信大家在不同的平台都見過這個鞋款了，到目前為止這兩個品牌已經為這個鞋型推出很多不同的配色，最近更加找來日本的 Undercover 作三方聯成，漂亮就漂亮，不過炒價可以上到五六千元。但是最近 Nike 出了對 Waffle One， 可以說是平民版的 Sky， 看一看左右兩邊這兩對鞋的鞋型是幾咁相似，尤其是在中底的多層設計上，那個鞋尾少少延伸出來的特色，另外鞋面一樣用上網眼布和鏡皮，整個輪廓和設計細節真的非常相似，你基本上可以用這對 Waffle One 打造和 LD Waffle 相同的風格，它不是任何的聯成，所以價錢只是港幣799元。我覺得最漂亮的灰白色在香港剛剛翻了貨，但是萬一受興的話，你在其他平台買價錢都是差不多。最近有個 friend 跟我說他想買這個 Alexander McQueen 的皮革電話套，可以掛頸的細小皮革用品最近都幾熱門，這個電話套用上黑色皮革，直身的設計上加有 Alexander McQueen 的金字品牌 logo， 絕對 OK。 但我看一看的價錢3100元，會不會貴了些少？當你買名牌東西的時候，其實你付出的價錢很多都是去了一個 brand name 度，而不是產品的質素。有見及此，我在 COS 找了這個平價的選擇，同樣是黑色真皮，同樣是直身前襟的設計，同樣跟了一條繩讓你可以攬在頸上。這個皮套的背面有五個卡位，讓你可以很方便地拿卡用。 Fashion is a cycle， 你和我都不知道這種這樣掛頸袋可以輕到多久，所以如果你只是想追趕潮流的話，可能這個490元的 COS 電話套更加適合你。第三樣，我們有 On Plus Easy Miyake 標誌性的就接服裝，這個品牌用上 Easy Miyake 三宅一生在80年代開發出的獨家布料縫合和壓接加工技術，以輕盈不易潮方便攜帶聞名，黑色長褲款非常百搭，你可以做出不同的風格造型。我親自試過條黑色褲上身，我喜歡它的剪裁，我喜歡它的物料，我喜歡它的所有東西，唯一不喜歡呢就是它那個2300元的價錢。但是不要緊，因為 Sarah 最新推出了他們的細節系列，在外形上跟 On Plus 可以說是機可亂真，你有全黑、全白、全灰和淺藍色 T-shirt、短褲、外套、衛衣都用上這個 Sarah 稱呼的細節設計。我自己都忍不住買了幾件，價錢落在299至359之間，的確是非常非常之便宜的。你可以看到 Sarah 的這幾件真的完完全全好像 On Plus 款一樣，所有單品都是屬於寬鬆一些，大家可以在門市裡試一下。跟住我哋有 Bottega Veneta 嘅皮靴款 ，BFIT 嘅皮靴咧已经兴咗好几季啦。佢哋嘅 Lock Boots 同埋 Tire Boots 属于 Chelsea Boots， 亮点系超厚嘅大底同埋高身嘅靴型。有边个唔想增高翻几 cm 啊？喺秋冬季呢对绝对系非常好用嘅一对鞋。但問題是最便宜的那對它都要索價8700元，好彩我們有 ASOS， 它有推出類似的靴款。 ASOS 的自家品牌當然在皮革的質素上很難跟 BV 相提並論，但是那個厚底和層次設計就真的似到十足十。最正的是只要你在 ASOS 上 search chunky boots， 就會出到大量不同的厚底皮靴款，有真皮有假皮，我覺得最好的都有相關連結放在下面的資訊欄。最後我們有一個很出名做基本服飾的品牌 Theory。 Theory 在1997年創立於紐約，品牌主打現代簡約風格和舒適的穿著感，你不難發現他們的服裝都是一些經典百搭款，以剪裁和布料運用突圍而出。其中一個方法可以用低價位的價錢買到中端甚至高端品牌的設計，就是透過聯成系列。由於要拓展客群，很多 designer brand 都會跟 fast fashion brand 合作的，例如我之前介紹過的 Simon Rocha Crossover H&M 系列，
Uniqlo 同 JW Anderson 嘅系列，而今次嘅主角 Theory 咧就系同 Uniqlo 推出最新嘅联成系列。系列单品喺利落剪裁同埋功能物料运用上，同 Theory 自家产品可谓同出一辙。Uniqlo 同 Theory 嘅母公司都系 Fast Retailing， 所以我估计咧，因此两个品牌嘅物料运用可以做到咁相似。另外喺款式、配色同埋剪裁上，都同你喺 Theory 铺头见到嘅一模一样咁啊！系列单品有九件男装，最平嗰样咧$99就买到啦。相比起 Theory 750元一件 T-shirt， 2000元一条长裤，划算得多。今日差唔多啦，一共五样设计师单品嘅平价 alternative， 话俾我知你对边样最感兴趣。嗱，我最有惊喜咧，当然就系 On Plus Air 嘅平板服饰啦。另外，我都想喺 Cost 度入手翻个手机套。你又会揀哪一样呢？在下面的 comments 度告诉我知。如果你想定期收到关于 Men's Fashion 的资讯和穿搭 tips， 记得在下面 subscribe 我的 YouTube channel。 我是 David， 我们在 YouTube 和 Instagram 再见，拜拜。